wonderful that there is this great celebration here of Lunar New Year in our U.S. Capitol, because Chinese Americans are a very, very important part of this country's history. And it's important to celebrate this event, which is actually a holiday all around the world. 女士们、先生们，大家晚上好。欢迎大家光临今天的2016亚太春节音乐会。它是由亚太闽侨发展联盟和亚太文化剧创基金共同主办的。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and honorable guests. Welcome to Chinese New Year's Gala. We are here tonight to celebrate the Lunar New Year's. This holiday is celebrated by more than half of the world, and we would like to share this great day with everyone. I'm here on behalf of the Aligned Asian American Association to celebrate New York City become the first city to recognize the Lunar New Year as a holiday. We hope one day it can become a national holiday so the all family can get together to celebrate and share our value, tradition, and culture. I want to wish everyone good health, prosperity, and happiness in the new years, the year of the monkey. Thank you. Have a wonderful evening.各位朋友，大家晚上好。非常高兴，受到咱们邀请来参加今天晚上这个亚太音乐会。首先对这个音乐会的成功举办表示热烈的祝贺。那么，春节，是我们中华民族的这个传统节日，已经有上千年的历史。那么每到春节呢，也就相当于我们在这里美国过的这个圣诞节一样。每年到了春节期间，那么很多中国人就不管有多远都要赶回家去过春节，那么家庭团聚，朋友相聚，亲情这个融洽的气氛，是确实让我们感到非常向往。那么今天呢，也是我第一次在美国这地方过春节，也是感到非常这个有一种特别的感觉。在今天晚上这个机会呢，也首先给大家拜一个早年。希望各位在未来的猴年里面，这个身体健康，家庭幸福，事业顺利。好，谢谢大家。各位侨领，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非常荣幸欢迎大家到华盛顿来一起庆祝中国新年。非常荣幸能够在也欢迎我们的纽约来的郑主席，还有所有的华人朋友。今天非常高兴，因为虽然外面天气比较冷，大家聚在一起，感觉非常温暖。而且我每次来到华盛顿还是想家，想纽约，想我们华人社区，所以今天能跟大家聚在一起也非常高兴。今天大家能够在一起也是对我来说非常有意义的。这几年来在纽约，我们华人的领导团结努力，终于得到我们好几年想得到的，就是让我们纽约市教育局的所有的公立学校小朋友过中国新年的时候放一天假。这个是我从小我的美国梦。我从小过犹太新年，每一年我们全部都有放一天假，放两天假。那等到我们过中国新年的时候没办法放假，所以今年我们终于得到了。所以2月8号全纽约市的小朋友学生都会放一天假，能够跟家人社区在一起。那同时就觉得我们如果在纽约能够达到这个目的，我们现在在国会，
我还有我们的亚裔的联盟KPAC 主席赵美欣 Judy Chu， 我们现在大家一起在推动，希望在全美国能够在有华人多的大城市也有这样的结果。所以今天也借这个机会来看一看大家，祝大家新年快乐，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Welcome our orchestra and our conductor, Mr. Stephen Fong. Let's give him big hands.
The next piece is going to be a very interesting one, because even though it is a traditional Chinese folk song, I believe all the well-educated and knowledgeable guests here must have heard it in Puccini's very famous masterpiece, Turandot. So, any guess? It's a traditional Chinese folk song. Yes, I see someone say it's the jasmine flower. So first, let's welcome our brilliant Albanian musician, Arjen Gvir. He's going to bring the Puccini's version. Let's welcome. Thank you.
So next, if you still want to hear something from Xuan Pang, we can have her here again. She's going to sing another song, Lu Hua, the English name is Reed, with another brilliant singer, Mr. Jian Ping Lai. Let's welcome.
is Mr. Fiona Hui, who is also the original Miss Saigon, to the stage to perform us for today. Let's welcome.The Chinese lute. It's very hard to play. So, yes, they are here. Let's welcome.
Fully
something to do with the moon. It's called Spring Night on Moonlit River, and it's a traditional pipa classic piece. Let's welcome Lin Ma. Thank you.
介绍今天为今天晚会特别创作的一个节目，它就是《亚太雄鹰》这首主题歌。这首主题歌作词是由郑琪和赵丽珍担任，作曲胡之华。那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迎接今天所有到场的闽侨朋友们上台，来为我们共同演绎这首《亚太雄鹰》。那接下来呢，同时我们今天不只有表演歌舞的艺术家朋友到场，我要为大家隆重的介绍几位画家朋友，他们将要到台上来为大家做现场创作，以共庆猴年新春的到来。下面就让我们掌声请出著名牡丹画家江怡桥到台上来为大家挥毫泼墨，以及著名的画家纽约皇后画院的院长刘比华老师一同到台上来创作他的太极剑笔。 So we find the perfect piece for the traditional Chinese painting, that is the Chinese Butterfly Lovers. Let's enjoy the violin concerto Butterfly Lovers. It's a Chinese legendof a tragic love story. It's been called the Chinese Romeo and Juliet. So let's enjoy.
老师，有两位艺术家共同创作的这幅作品将要在今天晚会的现场赠送给中国驻美大使馆。那我们共同请出中国驻美大使馆的领事以及政企主席以及今天的总策划人江教授一起到台上来，共同接受这幅别有意义的创作。同时到台上的还有本次活动的总策划人，亚太音乐节音乐会总策划人，亚太文化剧创基金董事长赵丽珍女士，本次亚太春节音乐会选在美国首都华盛顿的国会山庄举行，旨在凝聚侨心，发挥侨力，通过宣传和鼓励，使年轻的华裔和下一代亚裔认识并了解中华传统文化，共同推动农历春节成为美国的公众节日，提升华人和亚裔在美国社会的地位。本次活动在国会山庄举行，得到了美国国会的大力支持和众多议员的大力支持，以及社会各界的支持。本次活动必将成为宣传中华文明的一个重要节点，其影响是深远的、广泛的。本次活动将有利于华为华侨以及亚裔各个族裔的团结和沟通，将进一步激发各个民族争取合法权益和参与社会活动，共建和谐社会，实现民族梦想。大家都叫我 Penguin，
那我是来自茱莉亚音乐学院，今天很高兴能够来到华盛顿和大家一起共聚一堂。那在这里呢，我也想在这边先祝大家拜早年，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 Thank you everyone. 接下来我将为大家请上的是一个同时也是为今天这台晚会特别创作的配乐诗朗诵表演。那诗朗诵的标题也跟我们今天的主题曲是一模一样的，叫做《亚太雄鹰》。那领诵的呢是董涛、杨小涵。我们有个梦想，世界和平永驻心房。我们有个梦想，亚太友谊地久天长。同一个世界，同一个梦想，我们向往和平明天，我们拥抱充满爱的世界。浩瀚的太平洋是我们博大的胸怀，广袤的亚太地区充满正能量。让我们把爱的种子撒满亚太各个角落。让我们携起手来，共创和谐世界，共创美好未来。让我们牢记今天这具有历史性的时刻。你和我，你们和我们，相聚在国会山庄。我们手拉手，心连心，传播爱的信息，倡导和平。这是亚太人民的期待，期待美好的明天。让我们共同呼吁，热爱和平，共创美好世界。In God we trust， 上帝赐福美国，上帝赐福亚太。Now let's welcome the prestigious Chinese-speaking opera artist Xiaolin Tong to bring us the performance. Let's give her a big hand. Thank you.
感谢您。好的，亲爱的观众朋友们，那本场音乐会进行到这里呢，也接近了它的尾声。下面就让我们共同请出本场音乐会的发起人亚太闽侨发展联盟和亚太文化剧创基金三位发起人共同到台上来和大家道别。他们分别是郑琪主席以及赵丽珍总裁。和联合创始人陈云凯先生，感谢三位对今天以及对我们所有华人朋友在美国地位提升所做出的努力和贡献。我们有请我们的大使馆一等秘书参加明明参加，还有我们的专业人员一等秘书，还有我们乃至我们闽侨的各个地区的代表，纽约的代表郑思齐先生，新泽西的代表谢承杰，华盛顿的代表，华盛顿的代表陈，还有陈杰，还有我们郑思和先生，还有江秀慧先生，请上来。还有我们的陈总，华尔街的代表，Howard Chen。还有我们陈主任。还有会长。好的，也请我们的各位演员朋友 ，Let's welcome all the brilliant。很高兴今天能够在国会山庄举办我们那个新年的那个晚会，庆祝我们中国的新年。这是第一次，是个 milestone， 是个里程碑。亚裔人在美国努力奋斗拼搏，大家都很努力很勤劳，我们也应该享受这种待遇。今天非常感谢大家冒着风雨的到来，在此我代表联盟衷心的感谢，祝你们2016年猴年吉祥如意。接着下来，我们有请张先生女士给我们讲几句话。谢谢大家，希望这一年可以开心，不用十年的时间，呼吁大家共同创造新的未来。所以我们一个是庆祝这个活动，另外一个呢，我们更希望我们发展到美国的50个州里面都有这样的公众假期。你看孩子们拿了红包多高兴的事情。所以这是一种美国梦跟孟议员刚才说的，我们的美国梦从小就有一个美国梦。美国梦呢，他的家庭的价值是什么就是过年过节能够给父母团聚在一起，就体现了我们整个的一个家庭的一个价值观。所以呢，我们更希望呢，在这一场呢举办这个活动呢，也得到了这么多的我们闽侨的支持，来从闽侨开始来推动。我们更希望更多的亚太裔的能参与这个活动，我们更发动了就是美国的5个使馆区里面都积极的参与这个活动。只有我们大家的努力，我想我们的亚太裔会早日实现的。所以我更希望呢我们更希望呢我们能够跟国会议员们在一起，
不断的宣传我们的4713年的这个历史，让他们呢，孩子们呢，能得到了就是真正的一个能够享受到我们的平等的待遇。我觉得今天晚会有它的高度，因为它的高度为什么呢？它不是纯粹是艺术，对吧？它其实已经把我们华人在美国一个梦想在这边一个体现出来，在这个国会山庄的地方，能够我们一起在这边呈现我们中国的艺术，同时我把我们的梦想能够展现出来，就是说我们亚太，我们中华人在这边，我们希望被这个主流社会 所认同，包括我们的生活习惯，包括我们所有的节气都要被他们所认同，这样的话我们华人在这个地方就我们一席声音。所以我非常谢谢郑主席还赵主席还艾伦他们能够一起来参与促成这个事， 我本人也觉得非常荣幸，所以我希望这个活动每年能够办下去，我会竭尽全力来促成这个事情，把它 办得更好。所以谢谢观众，谢谢赵主席，对我们华人或者亚裔起着非常积极的作用。因为为什么我们华人一般在美国都很想像年轻人他如何来了解我们的中国的传统文化，还有一些让他们积极的参与我们的主流社会，来提升我们亚裔或者我们华裔的那些地位。郑主席这一次是因为我根据这段的情况跟他的了解，郑主席的情况是这样，就是在10年前，他呢是因为这个孟议员这边他给了一个提议，然后孟议员去递交这份那个就是提案，那么的经过的10年的时间提下来的纽约州这个春节晚会。那么呢，春节这件事情是为什么要放到这边来做呢？因为希望我们所有的亚太人亚裔人都应该在这次的这次尤其是在这个场地上议员向议员们互动做这件事，希望这个时间不要太长。所以说我这次特别是做的这个创意，结果这孟议员非常的支持，我特别感动。所以说郑主席这次因为这次过度劳累，我们在这个前面的4天他病倒了。那么今天说实在的，郑主席今天来你知道吗，是向医院里请假请出来的，所以说我们直接就过去接他，太感动了。前几天的事情，他们到这边合约签完之后出去病倒了，当时病倒的时候进了医院里面，我们在里面守着8个小时，为了去纽约更好的那个休息，让他的家人陪他，所以专心地陪他休息。所以我们连夜从这边车直接开到送到他家人的那个关心很照顾，所以我们非常感动。今天他特意从医院，医生不让他出来，他自己一定要求出来去参加这个会议，所以我们非常感动，我一定要给他拥抱一下。谢谢你们的努力，谢谢你们。Yeah, 太感动了，为了这次的节目，为了这次的节目，他付出了很多很多。我是这样，我非常高兴，非常荣幸能在美国的国会山庄呢，能参加咱们这个亚太春晚。实际上，你看啊，现在是不管纽约也好，加州也好，都已经把这个中国的节日啊法律化了。但是我们咱们的亚太春晚，我想能作为一个新的起点。我呢，我是在之前呢，就是我是在洛杉矶参加世界艺术博览会，在博览会之前呢，我接到我们郑主席啊，我们那个还有我们赵总的这个邀请那个，他就说，他说在现场你要画一幅画。我说现场画一幅画，作为牡丹来说，现场画很难的，所以我最后没办法，我就是一路画，我从旧金山开始动笔，然后呢，到了洛杉矶，在这个世界艺术博览会上画了8个小时，等于这幅画呢是几个地方完成的，在现场等于把落款落上去了。因为牡丹呢是代表一种富贵，而且呢，你看这地方的这个咱们这个看到的是樱花。但是呢，我们牡丹的花呢是中国的花，而且这里边的生长非常好，所以我希望就是我一边是画牡丹花，一边是种植牡丹花，能让这里边牡丹花能给大家带来富贵、吉祥和平安。所以是在此呢，也祝所有的华人春节快乐，阖家安康，平平安安。谢谢。